你养得起我？没错，我可以暂时陪你玩，吃摊子，不能这样一辈子呀、啊，我过不惯的。可是我爱你。别天真了，你以为我十七岁啊？我只知道爱情可以弥补一切。你拿什么来弥补啊？用你那微不足道的薪水来弥补我们两个人的家庭吗？别傻了，爱情对我来说没有那么重要。太阳仿佛了解我沉默伤痛。